不知道你是不是也有这样的感觉？你明明是个好人，心地善良，乐于助人，但不知为什么，生活里总有那么几个人，特别喜欢得寸进尺，占你便宜。在职场上，你是那个多做少说的背锅侠；在家庭里，你是那个不断退让的和事佬；在朋友间，你总是那个被开不舒服玩笑却只能尴尬笑笑的人。你以为退一步海阔天空，结果却是得寸进尺，变本加厉。你以为忍让是美德，结果却是自我消耗，尊严扫地。有时候我们不是不够努力，而是太好说话，太怕拒绝，太怕冲突，太想让大家都喜欢自己。结果换来的不是尊重，而是被拿捏。别人轻易踩过你的底线，你却还笑着说没关系。久而久之，你会发现，别人越来越肆无忌惮，而你越来越委屈。其实人性里真的有一种欺软怕硬的本能，当你显得好欺负，别人就会试着去踩你的线。当你像一团没有形状的棉花糖，别人就会不自觉地挤压你，拿捏你。但当你像一颗带刺的玫瑰，拥有自己的形状和坚硬的底线时，反而能赢得他人的尊重与敬畏。请记住，你越有价值，越有人爱；你越有底线，越没人敢欺。想在这个现实的人际关系中不被拿捏，要学会这5件事。听懂的人会越活越有底气。1. 有原则，才有尊严。边界感就像是区分你的责任和我的责任的一道隐形栅栏。很多人被拿捏，就是因为这道栅栏太过模糊或根本不存在。你把别人的情绪、需求、责任都揽到了自己身上。退一步海阔天空的前提是，对方是一个懂得分寸的人，但现实往往是，你退1尺，他进1丈。小慧是公司里公认的老好人，她性格温和，从不拒绝任何请求。一开始，同事们只是让她顺手帮忙取个快递、倒杯咖啡，小慧觉得这都是小事，乐意帮忙。可渐渐的，情况开始失控，同事们开始习惯让小慧帮忙处理个人私事，请小慧帮忙取件、订下午茶，甚至让小慧替他们跑腿去银行。有一次，你同事美玲让小慧帮她做专案报告，理由是我约了老公看电影。你一个单身女孩，晚上反正也没事吧？小慧心里很委屈，那个报告需要加班到深夜，而且那根本不是她的工作范围。但她一想到拒绝可能带来的尴尬和冲突，就又一次答应了。结果她熬夜做完，美玲第2天却连一句谢谢都没有，还抱怨说报告里的字体颜色不够亮眼。直到小慧意识到自己一直活在讨好模式中，为了换取虚假的好人标签，她付出了巨大的时间、精力和内心痛苦。她决定做出改变。当美玲下一次又带着一个非她职责范围的任务来找她时，小慧深吸一口气，温和但坚定地说：美玲，我理解你很忙，但这个任务属于你的部门职责，我自己的工作清单已经排满了，我无法帮你，因为我需要对自己的任务进度负责。美玲愣住了，脸上掠过一丝不悦，但最终没再多说什么，转身去找了别人。从那天起，美玲和其他同事并没有疏远小慧，反而对她多了几分尊重，因为他们知道小慧是个可以帮忙的朋友，但绝不是一个没有底线的工具人。有句话说得好，你不说不，别人就永远以为你可以。退让不是错，但要有前提，对方得懂分寸，一味的退只会让人认为你好欺负。真正成熟的人知道哪些是能让，哪些不能，这条界限就是你的人格防线。2. 你的态度决定别人怎么对你。你对待自己的方式，以及你向外展示的情绪和行为模式，都会在潜意识中告诉别人你是一个什么样的人，和你允许别人如何对待你。当你的态度是软弱、可被操控时，别人自然会得寸进尺。当你的态度是坚定、有原则时，别人则会自动收敛并给予尊重。人际关系在某种程度上是一种社会交换，
包括尊重、认可和情绪价值。当有人不断对你进行言语冒犯或开攻击性玩笑时，他们就是在单方面的拿走你的尊重，却没有给你任何回报。你选择忍让，他们就会认为这种交换是被允许的。有些人嘴巴很坏，总喜欢用开玩笑的方式去冒犯别人。同事小陈老爱在众人面前开玩笑说：“哎呀，小周啊，你这打扮好像刚失恋哦，别人都升职了，你还在原地，真稳定呀。”被笑的人只好尴尬的陪笑，心里却满是刺痛。这样的情况越忍，对方越变本加厉。直到有次公司聚餐，小周忍无可忍，当着所有人说：“小陈，我不觉得你这样的话好笑，如果这是你的幽默，那我们可能笑点不同。”全场一静，小陈的脸瞬间僵住。那之后再也没人敢拿他开玩笑。有时候不是你太敏感，而是对方太没礼貌。别让别人用玩笑2个字掩饰恶意。你可以冷静但坚定地说出不满，我不喜欢这种话题，请尊重我。不需要吵架，也不必客气。记住一句话，敢让你难堪的人从没把你放在眼里，所以你不必为他顾面子，你该顾的是自己的尊严。反击的秘诀，不带情绪，保持微笑，让对方的情绪攻击像一拳打在棉花上，点出对方言论的荒谬性或攻击性，不要让他用玩笑轻易带过，将话题拉回到事实、原则或你的成就上，让对方无从辩驳。你对冒犯的反应，就是你向世界宣告你的价值。3. 冷静是最强的底气。一个情绪起伏大、容易被激怒或焦虑的人，就像是战场上一个暴露在外的弱点。聪明的人际操控者会专门攻击这个弱点，透过刺激你的情绪，来让你做出错误的判断或妥协。你的情绪稳定才是你最坚不可摧的盔甲。设计师小陈在一次重要的客户提案中遇到了极大的挑战。他在一家顶级设计公司工作，负责一个价值1000万的大案子。在最后的演示环节，因为技术人员的一个失误，荧幕上突然跳出一个错误页面，整个展示被迫中断。客户方代表一位脾气暴躁的刘经理立刻发飙，猛拍桌子，指着小陈大吼：“你们就是这么办事的？这么重要的场合出这种低级错误，我看你们公司根本不够专业。”小陈的团队成员个个脸色发白，有的开始小声道歉，有的急着责怪技术人员。整个房间充满了焦虑和慌乱的负面情绪，但小陈却像一尊雕塑，他没有争辩，也没有被刘经理的怒气吓倒。他先是礼貌地请刘经理稍安勿躁，然后对着自己的团队成员说了2句话：“现在不是争吵的时候，小张，你用备用电脑打开提案报告，我来解释一下技术问题。”他只花了3分钟，用清晰、平静的语气解释了技术失误的原因，并承诺在接下来的环节中保证问无一失。然后他有条不紊地继续完成了整个提案。事后，刘经理虽然仍有不满，但最终还是签了约。他对小陈的合伙人说：“你们的设计很棒，但最让我印象深刻的是小陈的稳定性。在那个混乱的当下，只有他一个人是清醒且沉着的。能驾驭情绪的人，才能驾驭大局。稳定的秘诀，遇到问题问自己：这个问题我能改变吗？如果能，就立刻行动；如果不能，就接受它。把精力放在我能做什么。当愤怒或焦虑涌上来时，不要立刻回应，深呼吸3次，在心中默数到10，给自己一个缓冲时间，让理智重新占领高地，解决问题的行动，来取代情绪化的反应。当你开始行动，你的大脑就会自动从情绪模式切换到解决模式。有时候，别人就是想看你失控，因为你一急，他就能主导局面。越是被激怒，越要提醒自己，我可以选择不反应。真正厉害的人，不是没情绪，而是能控制情绪，因为当你冷静，就能掌握主动权。4. 别让别人的看法左右你。有个女生阿慧，总是活在别人的眼光里，
别人夸她漂亮，她开心的不得了，但有人批评她工作不够好，她就整天怀疑自己。后来她去参加一场演讲课，讲得磕磕巴巴，被台下的同学笑了，她差点想放弃。老师下课后对她说，你知道吗？大家第一次上台都紧张，重点不是别人怎么看你，而是你愿不愿意再试一次。那句话像一盏灯，点亮了她。她开始每天对着镜子练说话，录影改进，1个月后再上台，全场掌声雷动。真正的自信不是别人给的，是我给自己的肯定。别人怎么评价你，那是他们的自由，但你要怎么看自己，那是你的选择。当你知道自己值得，就不会因为一句否定而崩溃，因为你的力量不在别人的嘴里，而在你自己的心里。5. 让自己强大，别人才会尊重你。在人际关系的价值交换中，你自身的实力与价值就是你最强大的谈判筹码。当你的能力具备不可替代性时，别人自然不敢轻易拿捏你，反而会主动来寻求你的合作和尊重。老林是一家公司的基层会计，做事一丝不苟，但一直没被提拔。同事们也常把他当打杂的，连影音报表都让他帮忙，他没生气，也没抱怨。下班后，他自学数据分析、财务报表设计、税务规划。半年后，公司审计出了问题，没人能查出漏洞，结果老林用了他新学的技巧，一晚就理清。总经理惊讶地问，这些你怎么懂？他笑笑说，最近在进修。不久，他被升财务主管。从那天起，没人再敢轻视他，能力是最有力的底气。当你有价值，别人自然不敢小看你。所以，想要不被拿捏，除了有原则、有态度，还要持续强化自己，每天比昨天更进步一点。时间会让你变成谁都动不了的人，不要只做杂事，专注提升能为公司或团队带来最大价值的核心技能，让你的能力形成一个别人无法轻易复制的门槛，例如独特的技术组合、稀缺的分析能力，在关键时刻毫不犹豫地展现你的实力，让别人不是听说你的厉害，而是亲眼见证你的价值。很多人以为善良就是不争不抢，就是凡事忍耐，但那样的善良只会让你成为别人眼中的软柿子。真正的善良应该带点锋芒，对人真诚，对事有原则，愿意帮忙，但不让人随便踩线。不是要让你变成一个冷酷无情的人，而是要让你成为一个有底线、有力量的温和者。其实这个世界并不会因为你退让就对你温柔，相反，它只会在你每一次妥协时再往前一步，逼得你无路可退。你不需要变坏，也不需要变得咄咄逼人，你只需要学会有原则的善良，有底气的温柔。当你开始懂得拒绝，别人反而会尊重你。当你坚定自己的立场，你的人生才会有真正的安全感。从今天起，请记住这几个原则：对原则寸土不让，对冒犯立即反击，对情绪沉着稳定，对自我不断肯定，对能力持续精进。当你做到了这5点，你就不再需要刻意讨好任何人，也不用害怕得罪任何人，因为你的气场、实力和尊严已经成为你最好的护身符。